中性包装制冷剂，每堆车用21234粒。使用安全、放心、可靠，具有良好的抗氧化性，能以无耐腐蚀性能，有效延长了其自身的使用寿命，同时还拥有着出色的节能效果，可以有效的降低压缩机的负荷，从而达到节省能源的效果。另外，它还可以与多种不同的燃料进行搭配，满足用户的使用需求。